Hello, welcome back. I am Fan and welcome to my small English learning channel. Today's video is going to be another pronunciation practice video. It has been requested by a friend who wrote to me on Bilibili about two words he or she finds very challenging to pronounce. True and true. The sounds of these two words are almost the same except for the R sound in the word true. So for some of you, they might be quite a challenge to pronounce. If you want to know the tips on how to do the pronunciation correctly, please keep on watching. And also, if you are a newcomer, please subscribe and hit the bell button for notifications. And now let's get cracking. 同学们，今天这个视频呢，还是关于就是发音比较相近，让大家比较纠结的这个单词的纠音和发音视频。首先我要说一点，就是我呢不是 native speaker， 然后我在这个发音和语音知识上也不是权威，但是呢，我在做每一期发音教学视频之前都做了大量的准备。我会看很多 native speaker 他们的这个发音教学视频之后，结合我自己的发音技巧和方法分享给大家。那么这两个单词在音标上我们看到了，其实它们的最大区别就是这个 true 这个单词当中有这个 R sound。这个舌位引起了变化，这个就是发好这两个单词的关键。那首先呢，我们先从这个咀嚼的嚼这个单词开始。那么这个单词的这个清辅音很简单，我们先跳过。重点呢就是在这个长音这个 上。首先你要注意口型，这个口型和我之前分享的就是怎么样去发好这个 R sound 的口型基本上是一样的，就是吹口哨。这个口型要圆起来，肌肉是比较紧张的。你在努力发这个音的过程当中，其实你会感觉到你的这个舌头的后边是高高的隆起，舌头的后部。然后呢，当你在发的过程当中，很有可能你的舌头两边都会碰到后齿这个部分。好。那么我们再发几遍这个长音的的时候呢，再把这个清辅音和这个长音的结合在一起。好，我们试一下。true。好了，那么这个单词就很轻松的发出来了。你会觉得这不是很简单吗？但是呢，要注意，在发这个单词的过程当中呢，有一个特别关键的因素，就是你的舌位，舌头的后边是隆起的，但是舌头的前面呢是乖乖的放到牙齿的后面，是这种比较躺平的状态，这个是重点。但是呢，下一个单词的舌位就不一样了。那么这个单词是 true。那么刚才我们知道了，在这个单词呢里面有这么一个 R sound。它多出来之后，整个就改变了这个发音的感觉。好，我们先从这个 R sound 开始。那么这个音呢，其实也是我们中国学生觉得比较困难的一个挑战音之一。那么在发这个音的时候呢，这个舌尖呢，在发这个 R 的音的时候，要把这个舌尖要稍微翘起来一点点。然后呢，舌尖再朝向你的牙齿后面这个肉的部分，朝向，不是顶上去，就是这样。我要接近它，但是又没有再碰到它的那种感觉。与此同时呢，你舌头的中前部会这样子紧紧的这种收缩，然后呢，这个时候这个 R sound 就出来了，那么就是整个这个舌头属于这种比较收缩的状态，那么这个 R sound 就是这样子，感觉好像是你在生气的时候发的音一样。下面呢，我们把这个 R 的这个音和长音结合在一起。由于长音的发音是在嘴唇的前部，所以呢，当这个 R 的音和这个音结合在一起的时候，其实就靠拢了这个吹口哨的口型，那么就是ru，看到了吗？口型就比较收紧，就像吹口哨的口型是一样的。那么下面呢，我们就把这个和这个 ru 结合在一起来试一下。先练一下这个音 ru。 好，试一下组合音 true。
在发这个音的时候，大家可以听到，就是在这个发音过程当中有这么一个滑动的这个连带这个 r 出现的过程，就是 true true true。这个时候呢，如果你还是觉得不太懂哎，找不到感觉，我再给大家一个诀窍啊，只是用一个比较相近的汉字的发音办法来帮助大家。那么大家想想，就是吃这个字啊，我们再把这个吃加一个儿化音。不好意思啊，南方同学们，你们要试一下儿化音怎么说，就是吃 true true。这个技巧呢，我觉得是可以帮助大家找到这个舌头卷起来那种感觉，就是 true。今天这个视频最后呢，我们还是做这种比较相近音的单词组合练习，把单词放在这里，我们试一下啊，我也试一下，练一下。第一个就是我们这个2个挑战单词，那么咀嚼这个单词就是 chew， 注意舌尖就是平平的放在牙齿后面就好。好，真实的这个单词 true， 一定要注意，就是在这个单词的发音过程当中，这个 r 的音出现了，舌尖就会嘚儿翘起来，导致了这个舌位的变化，然后呢音就会产生变化。下一个组合，第一个鞋子这个音就是 shoe。好，下一个对应的音是 shrew。好了，最后一个组合，第一个犹太人 Jew。好了，画的这个过去式是 drew。好了，这个就是今天视频的全部内容，希望大家喜欢。那么今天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一期见吧，拜。